5月20号嘛，那我们前个几天嘛，刚好我妻子跟我一起到这边附近厂里，他说来看看车，那我想想，那既然他给我辛苦了大半辈子了，他想来开车，肯定就想买车，那么我就说来给他买个车子。刘先生在绍兴做生意，今年5月初，他和家人在绍兴保时捷中心订购了一辆帕拉梅拉，车价125万多，他还花3万多给车子购买了延保服务，提车日期是5月13号。到这边提车的时候，那当时我看到发动机舱边上一根管子上面，它就有腐蚀，有白色的那种，腐蚀的。这的话我去上牌，因为天晴嘛，那我路上开空调就没有空调了。刘先生说，5月13号提车后，他给车子贴了膜，那几天没法开窗，他联系销售人员来把车子开回 4S 店，对方的回复让他不满意。他说那就这样子，那我给你个电话号码，你去叫24救援的车，24小时救援道路救援的车子。我跟他说，我说这个车子有问题，那要么你派个车子过来给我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然后就是他们说我没有时间，没有专业人员来上面为你服务。刘先生告诉记者，后来他出差了，5月22号将车子送到绍兴保时捷中心检查，检查结果是空调坏了，可以免费维修。他不接受，要求换车或者退车。它是一个压缩泵的一个问题，然后压缩泵的这边的问题的话，我们也正常的按照我们保时捷的一个3包，包括我们的一个保修服务，我们会给到客户这边是免费的更换和维修，也愿意给客户一些清善款。暂时我们跟客户的提议是给到5000元的一个售后服务的一个抵用券。陈经理介绍，空调压缩泵故障是一个偶发情况，跟刘先生提车时看到的发动机舱内白色痕迹没有关系。然后在海运过程当中，这是正常现象，它也不叫腐蚀，就是你正常的海风吹啊，因为它这个含碱嘛。第二个就是关于我们的一个服务的一个问题，只是我们新买车的客户，只要您拨打400电话，我们就有免费的拖车服务，就是可以把您的车就是免费拖到我们中心来，然后他可能觉得这个是比较保险的，因为如果让他自己来帮客户开车的话，我们可能还要涉及到第三方的一些协议。那这个当然我们的销售顾问的沟通是有问题的，我们对当时的销售顾问也会进行一个处理。刘先生没有接受绍兴保时捷中心提供的方案，表示会考虑通过法律途径解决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